让运动员开心快乐，以他们为中心。我们并不是我们强调我们的表演，都不是，我们的会议流程也是为运动员服务，我这是我们的宗旨，高兴快乐。因为闭幕式是一个大 party， 是那种整个是全世界都是以这样的形式来展现的，他的快乐就快乐奥运，他的快乐，他的这种感觉。所以除了缅怀环节，我们是深情的一个表情之外，其他的还是提醒各个分场编导，大家快乐，快乐和温暖感动，这都是最重要的东西。